OK，Margaret Wong，来，你按一下 Margaret Wong。啊，景龙你好。哎，Margaret 来。嗯，我之前贴了那个贴片，一天呢、我的脚痛都好了，然后对睡眠会增加啦。之前我也是可以睡的，然后，OK，我的咳嗽有2次哈，大咳到我要进厕所抱住那个马桶来吐啊。哇，嗯，两次，对然后到现在我咳嗽没有好，I see，你是啊，几时开始课啊？我没有停过咳嗽，几个月了？很久了，几年了几年了，一直课啊？啊，对，你带了贴片带了多久？1年多，带了1年多哦，就是讲你没有带贴片之前都一直在课了啦。对对，哦，OK，你现在带了嗯。1年多的贴片，我可以知道你看到的好的效果是什么先吗？我还没有看到什么好的效果，因为哎我陆陆续续很多事情，，I 咳 see，你跟嗽没有我讲话，好啊，你跟我讲话然后啊。我的手拿不起，嗯哼，然后我贴那个膏布对弄到我的背后也是烂掉了，Oh，N 也 my 是帮我 God，来弄也是不会好，我是有去针灸啦，我 I 去针 see，灸针灸了差不多7次8次我才会好啦。I see。哎，嗯妈妈问你的声音很熟嘞，啊，我有跟你讲我过话吗？哈，有讲过话，哦，有难见过你怪啊。我跟你声音很熟。OK，你饭有吃够了哈我有吃过，我吃2碗饭，？OK，这样应我该是不错。我吃2碗饭哈，可是我不会饱嘞哇，OK，这样你以前你不用紧，2碗饭已经是不错了。可是如果你不会饱，你还可以再去吃的，不用担心哈。可是不想吃哦。OK，这样 OK 啦，这样就 OK，这样就不用紧。我2碗饭已经很不错了。你会熬夜的习惯的吗我以前是10点之前睡觉的，现？OK 在这几个月我不能够睡觉，OK，就是最近开始比较难睡觉啦。不会睡 OK。觉，然后那天我的腰痛到我躺着不能够起来。I see，然后你带了贴片这1年半哈，嗯嗯是什么让你坚持下来的哈？因为应该不可能你什么效果都没有看到嘛。有人讲你变得比较好看吗？这个是有。哦，有啦，这样就 OK 了啦。你自己觉得嘞？你自己觉得好像你的皮肤真的有没有变得比较好，看起来比较年轻，气色比较好，会吗会？OK 会啦，啊，这样就 OK 了啦。然后你的胃口呢，比以前好很多吗？就是比较会饿，胃口比较开，会吗？我的胃口不会吃不饱哦，就是以前 OK，现在胃口很好啦，一直吃不饱啦。OK OK，排便有什么改变吗？就是排便比较顺，以前有便秘的问题。OK，没问题。OK，哦，就是嗯排便比较没有问题啦。现在没有问题，以一路以前来就是没问题。依然没有问题。OK，所以现在就是带了这1年半过后，你的咳嗽还是嗯，一直在咳。对，OK，只是讲除了这个咳嗽之外，其他都 OK 啦。其他 OK，只是这几个月缠绕到我了，不能 OK，够睡。就是不可以到睡觉了。OK，你的这个咳有咳到痰出来的吗？没有哦，嗯没有，OK，谈的。没有痰的啦，只是干咳罢嗯，了啦。对 OK，你的背后会痒吗？就是讲你的这个我的身体会痒，会痒哈，尤其啊啊，是在你的背后哦，这个地方你会痒吗？也会痒，也会痒了有哈。对，OK，你现在退休了吗？退休了，你以前是做什么工作？有经常会去吸到化学物质的吗？应该是有了，有应该是有啊，有还是有有，还是有没有？应该有有有有，有了哈。你嗯，是 OK，你是做什么工可以知道吗？是烧焊呢，还是做家私？服装服装哦，就是经常有 chemical 要染色那些对的。I see，这个可能要一点时间了。所以我还是坚持，我还没有放下啦。对，嗯我讲真的，这个要点时间，因为我之前的一个OK，你现在你还没有带贴片之前，你会发现你的味觉越来越差了嘛，就是嗅觉越来越差嘛。对，现在 OK，amazing，比较好了，现在很好。嗯 OK，这个就是最大的改变了。OK，代表你的身体已经排毒排到一个程度，你的肺现在已经没有那么的弱了，所以你可以开始嗯嗯嗅到了。因为嗯任何一个人如果肺太过肮脏的话，哈，你的鼻子嗯是闻不到味道了的。所以只嗯要你开始发现到嗅觉开始回来了，嗯你就是在对的路上了。只是因为我不嗯，知道你嗅了多少年，你在这个行业做了多久？哦，几十年哦，40年。有30年哦。
30年呐、嗯嗯你现在才用了1年多哈，可能还要嗯点时间呢。So 这个可能我们没有办法帮到太多，不这样子讲，我是讲说贴片已经一直在帮你了，可是因嗯为他一直要在刻，因为他是通过刻的方法去刻出去的，嗯嗯因为你嗯设进去他要刻出去，因为刻是最快的方式的。可是我嗯，觉得你现在刻到越来越够力的话，会啊，有你时候真的我很不很够力哈，好意思，在公众场所看到，了解不好意思。了解。你会觉得现在的你比起没有带贴片的你，深呼吸越来越深了吗？好像以前可能你要走一段路就你觉得呼吸很浅，只是到胸罢了，现在觉得可以到比较深，会觉得吗？都 OK，因为我都有运动。都有运动哈，嗯嗯嗯可是你觉得带了贴片过后嘞，会不会觉得你的那个肺活量比较好？可能嗯，你可以会走比较增加啦，比较远啊增加。嗯，，OK，这个就代表你的肺真的是在排毒了。所以我剩下可以觉得的东西就是我们等那个 c e l e r g i z e 你做过 CRP 了吗？我做过第二个星期的时候，我整个人很晕，I 晕到我要 see, 躺着，然后 叫我 I 停 see, 了。I see. OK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再继续做那个 CRP。如果每次一做到第二个星期就晕的话，你休息了，你再做那个就没有这么的晕了。我们试呃下先做 CRP，然后我们等那个 c e l e r g i z e 来。是说现在我开始再重复做多一轮啦。对对嗯，可以。，OK，不用紧。可是 Margaret，我想跟你讲。这个就是经验，所以你因为一个人带了贴片后还一直咳，通常而且没有痰呢、都是没有谈。把乙的毒素排出去。它没有痰，它不是湿气，它不是寒气，它就是一些以前的化学物质跟它克出来罢了。有几种人，嗯一种嗯嗯是在化学啦，有燃料的啦，做嗯嗯铁的啦，烧焊的啦，做木的啦，做家私的啦，因为它要低热啦。这些我都会看到有这样的那个 cases。OK，就，OK。你现在你发现到一直咳，可是你的嗅觉回来了，代表看到效果了。你发现到你的那个气力、肺活量开始越来越好了，人越来越年轻了，啊，啊，你是。发现差别了，这个就很谢谢。重要了。这个，而且你是30多年，我们才1年呢，30年的问题细了30年，你细多少个小时啊？我们才用我一年就一我年我吃这样多啊，可是我瘦了很多，我没有减肥，我是吃不会饱啊，还是瘦下来啊。，OK OK 哦，还有一点你会看到效果哈，你会觉得你的皮肤比较亮了嘛？你看你的皮以前比较干呐、现在皮肤比较有光泽，会觉得吗？啊，会有会有。肺主皮毛，只要你的肺越来越干净，你的那个皮肤会越来越亮的。你摸了会好像没有这样干，有点湿润的感觉啊，baby 这样啊，嗯这个就是肺越来越好。嗯，OK，恭喜你，你现在的肺这样越来越好了啊！你这样子我还有问题？还是继续用39跟乙胺，我还是有用49。没有问题。不我建议你够了哈，你可以做个 CRP 啦，你做个 再做 CRP，多一次啦。好的。做个 CRP 啊，希望它加速，因为你就不会咳到这么辛苦嘛。你希嗯望这个 CRP 可以马上帮你排点毒，可是肺的里面吸进去的毒，它只有咳出来罢了，因为它不可能进到血液里面的，因为它一进到血液里面，身体要肾脏跟肝脏很难去排，它只可以咳出来。可以。所以我们可以做的就是做 CRP，加速它，就你可以一克就克完，有够力克完它，然后等到我们的保健品 s y n e r 来的时候，有更多的营养素，希望这个排毒就排得再快一点。好的。OK 啊，加油啊！谢谢你。谢谢谢谢你，你。谢谢你，Amazing 啊！OK，我给你们看个故事啊，Amazing，Amazing。OK，肺主皮毛，诶，没有的。OK，非主皮嘛，OK，这个是我们的 Doctor Team 啊，我们的我们那个英格医院的前 CEO 哈，他也是赖飞的一个支持者，他有讲到哈，他发现到那些经常抽那个电子烟的人，他的头发跟皮肤会变得很差的，我就讲说，对了，因为在中医肺主皮毛，所以一个人哈。如果他贴了贴片过后一直开始咳，for Margaret 他是一直以来都咳，可是有一些人贴了就会咳了的，而且很久都不会好，这个都是肺在排毒的。
好的地方是他的皮肤会越来越滋润，没有那么的干燥的。如果一个人他经常吸这种毒的气，像他是烧焊的，是做这个那个夹实的，他甚至会皮肤会痒，尤其是在他的背部会痒的。OK，他的痒起来是像肺部的形状这样子的。这个就是刚刚 Margaret 讲，对了，我的背部会痒的。我以前是做那个衣服，有吸过那个颜料的，背后会痒。对咯，我已经刻了很久没有好了的。对了，我发现了我的皮肤变得没有比较亮了，没有那么的干了。Amazing 吗？你们觉得 amazing 吗？你们觉得？而且还记得，我还讲了那句话，你还没有带贴片之前，是不是嗅觉没有那么的好的？是哦，不是很好。现在好了哦，amazing or not？哈？只是因为他讲他一直咳嗽，我们就抓到了这么几点。你是做30年的服装店的，有很多的化学料的，然后你一直咳，你的肺这么的差，吸了30多年，你的嗅觉一定不是很好的。然后你的嗅觉不是很好，身体肺有这么多的毒素，一定从背后的肺腧穴排出去的，你的上半身一定会痒的。很多会痒哦。所以你戴了贴片过后，现在还是咳的话，一定也是有效果了，因为贴片一定会帮助到你的。你的嗅觉哇，是好像变到现在，以前很难嗅到，现在嗅到了哦。你的皮肤是不是变得比较滋润、比较亮？是哦，滋润比较亮了，皮肤变得比较好了，人变得比较好，人变得比较好看了，amazing 了。然后肺活量变得比较好了，因为把一部分的毒素排出去，所以肺活量变得比较好了，amazing 了。我好像是在算命，是不是啊？你觉得我在算命的话，写个888一下，有没有这样觉得哈、景龙，你是不是在算命啊？人家只是讲他克，你就算这么多，连他的工作都算出来了啊！呀，这个东西其实是基本功，所以你看呢、肺主皮毛，所以我很庆幸我是华人啊，我可以好像在我的基因里面就有这样的一个东西了的，就是我看过一次，我就已经在那个脑里面了的，肺主皮毛。OK，所以证明我是真的知道的。幸亏前几天我在懂得听的那个 post 写下来了，Amazing 啊，Amazing。